一九八九年十一月七九，当时东德政府宣布讲开放公民申请去西德，迄日刚暗时，毕竟围墙啊在东德居民的压力下，总算被迫开放。一年后，东西德正式通行。嘛是伫一九八九年十一月七九，中国中共十三届五中全会闭幕，邓小平是中央军委会主委，由总书记江泽民接任，一直到二零零四年，伊掌控中共的政权，前后有十五年。学生在中正纪念堂前做抗议中国海协会会长陈坤林来台湾的时，政府种种行为。二零零八年十一月七九，学生将这场抗议行动定名叫做“野草唔运动”。因抗议行政权黑白用、侵犯人权、执法违宪，要求当时总统马英九要公开回实的。